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斗，今天介绍一部女主无限循环被杀的高分悬疑片《忌日快乐》。故事一开始，女主从男生宿舍醒来，昨晚喝醉了，是腼腆的男主将她带了回来啊。刚一出门，男主的室友就兴奋地冲进来问把妞办了没有啊。这个室友我知道，打撸啊撸很出名的。女主出来之后呢，遇到一个胖妹为环保募集签名，自动灌溉的喷头啊突然被打开，一个社团的成员太困倒地，一位追求者拦住女主问为什么不回她的短信，回到了自己的宿舍。女室友拿出了蛋糕祝女主生日快乐，但是女主平时估计表惯了的啊，根本就不领情，给扔掉了。到了夜晚，女主又准备去参加派对啊。这个有没有留学的告诉我，国外的学校是不是每天都是派对啊，夜夜歌舞升平，国外上学是度假吧。女主梳妆打扮一番，在路上看到一个放着生日快乐的音乐盒，此时的气氛变得诡异起来，身后突然出现了一个黑衣面具人，瞅着女主就是一顿乱砍。伴随着女主临死前的尖叫，她却又从男生宿舍醒过来，就跟之前发生的一样，开门又遇到那个打撸啊撸的男主室友，出门又遇到签名的胖妹啊，突然打开了喷头，倒地的社团成员，没回短信的追求者，等等等等，这一切让女主感到莫名其妙。回到宿舍，女室友又送来了亲手做的生日蛋糕，一切都如被杀前一模一样。到了晚上，本来是准备去参加派对的，想一想好像被杀过，还是回家算了。结果同学们都跑到她的公寓这边来 happy 了。女主回了房间啊，然而黑衣面具杀手又潜进来杀死了她。伴随着尖叫，女主又从男生宿舍醒过来，眼前又是腼腆昨晚带她回来的男主，开门又是撸啊撸室友啊，出门又是胖妹碰头倒地同学追求者等等。这次女主回到房间，把门窗给盯得死死的，只要今晚不被杀死，看她会怎么样。想法是好的啊，但是这面具杀人狂啊，不知道怎么又窜了出来，又是一刀将她刺死。伴随着尖叫，女主再次从男主宿舍醒来啊，这次她已经有点崩溃了。男主给她出出主意，这一切的循环关键肯定就是这个凶手，只要找到这个凶手，说不定就能回到正轨。说干就干，女主决定一个一个的排查凶手。先是那个追求她的同学，发现她是个 gay， 来泡她，估摸着是个幌子给身边的同学看的。女主一转身就被身后的凶手给杀了，看来 gay 同学肯定不是。第二个是学校的情敌，一转身又被面具杀手给淹死在水里，看来他也不是。第三个是公寓的宿舍长，两人在路上就打起来，一起被校车给撞死了。如果他是凶手啊，那么不可能又循环，所以他肯定也不是。反正查来查去都不是，再次循环醒来。女主经过这么几次折腾，身体也有点不行了，迷迷糊糊之中躺到了医院。帅气老师也是校医院的医生，同时也跟女主私下搞婚外情。女主知道晚上啊肯定又要被杀，想要逃走，却无意间在帅气老师的书桌里发现了面具，难道他就是凶手？正准备逃走，老师突然出现，面具人也突然出现，杀死了老师，看来老师也被排除了。女主啊赶紧奔向车库，将面具凶手给稳稳地甩到了身后。这么一说啊，只要今晚不被杀，也就打破了这个魔咒了。显然面具杀手肯定是追不上了啊。然而此时由于超速被交警给拦了下来，女主灵机一动，被关到局子里岂不是更安全？刚沾沾自喜，面具凶手一车追过来撞死了警察，然后点火再次杀死了绝望的女主。女主是再次醒来啊，男主又再次的相信女主无限循环被杀的这个故事，并安慰她。此时电视上播出了一则新闻，一个女性连环杀人犯正在他们校医院接受治疗，那么最有可能的凶手就是这个杀人犯了。女主赶紧跑到校医院，果然来晚一步，看护的警察已经被杀害。就在女主被杀的关键时刻，男主拼命的冲上去救了女主，然而马上就被杀人犯给扭断了脖子。接着呢，女主悄悄藏起来，用铁棍打晕了杀人狂。此时她一想，如果不重启这一天，那么刚刚倾尽全力舍身救她的男主啊，就彻底的死了。毕竟有些被她感动到了，女主决定直接上楼自杀。再次醒来，女主改过了之前呢自大的绿茶婊心态，回到寝室也跟女室友道歉，以前对她态度确实不好啊，原谅我吧。然后去找帅气老师结束了不正当的关系啊。到了激动人心的夜晚，女主啊准备充分再次来到校医院，趁杀人犯动手之前救了原本就会被杀死的警察，之后有惊无险的利用警察的枪打死了杀人狂，一切归于了平静。之后女主拿着室友的爱心蛋糕，跟男主在浪漫的月光下度过了这个来之不易的生日夜晚。为什么
什么总觉得男主有一种接盘侠的感觉呢？一觉醒来，竟然一切又回到了当天的早上，依然还是循环生日的那一天。什么？难道杀死凶手也接受不了魔咒啊？女主赶紧跑回宿舍，准备打包逃走，逃得越远越好啊！此时的室友又拿出蛋糕祝福他啊，而女主转念一想，难不成又进入了循环？是因为自己在睡梦中还是死了？自己临睡前只吃过室友的蛋糕。再一回想，女室友正好在校医院实习，她完全就有机会用药物唤醒杀人犯，并想办法松开绑人的带子啊，然后利用杀人犯逃走的机会，趁机亲手杀死女主，这样每个人都不会怀疑到她身上啊。此时的女室友也撕破脸了，原来呀，她一直都爱慕着那个帅气的老师，但是女主跟老师搞在了一起，所以必须杀他。女人的嫉妒心真是惹不起啊！两个人撕扯起来，最终女主将几天的憋屈化成一脚愤怒，将女室友给踢出了窗外，真正的结束了这一切。好了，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啊！就像我之前所说的，有些类型的片子不用去刨根问底啊，没有必要一定要了解为什么中途就跟中了邪一样循环被杀，直到查清凶手啊。咱们只要看在这种设定下，主角怎么挣扎求生就好了。当然，如果电影能给出让人信服的合理答案，整体的评分也会提升。即便如此，这部电影仍然非常值得大家观看。快快订阅及关注《饿得过来了》，获取更多的电影推荐。我们下期再见。